前段时间拍了一个视频，是沃尔玛附近的一套房子，很快就卖掉了，说明啊，沃尔玛旁边的房子是深受大家喜爱的。今天呢，再给大家介绍一套，也是沃尔玛附近2房2卫带车位，大家跟我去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就到了这个大楼，它的对面就是沃尔玛。Hello，杨叔好。哎，尼克你好。今天您来，我给你准备了专门换鞋的哎呦，凳子。太贴心了。好，那我就坐在这儿换鞋了。好的。那你帮我介绍一下这个房子。没问题。我们这个房子的位置特别好，旁边就是沃尔玛。然后呢，这是一个朝南的户型，2房2卫，2015年由 Polygon 建的。我们一进门的左手边呢，就是它的这个一个 U 型的厨房。我们看到煤气的炉灶啊，这都是 KitchenAid，然后煤气也是包在物业费里边的，以及呢到顶的这些白色的橱柜，很漂亮。对，然后还有一个双洗菜盆在这里。然后旁边杨叔后边呢，就是它的这个客厅和餐厅的位置。餐厅啊，对，这个餐厅也比较大的。是的，我们可以放下6人甚至8人都没有问题。现在一般公寓好像没有这么大的尺寸啊。就是因为我们这个 layout 特别好，没有任何浪费的空间，全部都利用起来了。这边就是一个南向的带落地式大窗的这么一个客厅，阳光很好，然后看着沃尔玛，冬日暖洋洋。那这个夏天的时候如果热怎么办啊？不用怕呀，你看我们每一个房间都带着空调这里有空调。对，而且朝南这边呢，那边走路1分钟就到沃尔玛了，下楼就是，而且我们在一个安静的内街，特别的舒服。我带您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 closet 在这里，进门可以换衣服的地方。然后这边右手边呢是它的这个次卫，白色的这个瓷砖以及这个灰色搭配的这个 countertop 特别的简约。然后这个左手边就是它的第一个次卧，次卧也是带一个这个 closet。这个小房间就是摆张床，还能放个书桌，没问题。对，其实可以当儿童房啊，或者是有朋友过来住也没问题。我们的重头戏就是它的这个主卧，主卧我们放了一个 king size 的床，旁边放床头柜，以及这边有一个推拉门，可以有一个南向的，对，然后可以去这个坐在阳台上喝茶，对，南向的阳台。然后这边呢，主卧还配了一个 walk-in 的 closet， 然后进到了主卧的这个卫生间，还带一个淋浴。那你觉得这套房子有些什么样的特点啊？我们的特点特别的明显。首先呢，就是它830尺2房2卫朝南，在这个楼里边，现在目前为止我们是唯一一套朝南的。而且呢，它的地理位置特别优越，进沃尔玛，然后所有的商圈旁边还有各种餐厅，以及去高速也非常方便。对。然后第3个特点呢，就是它有一个特别的，就是 Polygon 自己的特色，就是它有一个12000尺的 clubhouse，所以里边所有的健身房啊、篮球场啊，以及户外的游泳池全都有。所以不管是带小孩的家庭啊，以及这个甚至我们就是出租投资来说的话，这个2房现在在 Richmond 也能租到3500以上了。这个楼上有没有其他的房子在卖？有。什么朝向的？都不是朝南的，所以我们是唯一一套纯朝南的户型，而且还是面对的内街。所以如果感兴趣，可以约我随时看房啦。谢谢。